同时，新北市议员蔡淑君也号召地方士绅出资募集了超过450台的电动喷雾杀菌机，免费发放给社区作为环境消毒来使用，希望在严峻的疫情当下，为社区家户都能够共同做好防疫。淑君阿姨访问时就苦口婆心的呼吁民众要养成良好的防疫习惯。其实呢，第一个动作，我们任何拿到任何新的东西都是要酒精先消毒一下哦。林口地区有许多的社区大楼，在近来疫情严峻当下，民众对居家大楼环境的消毒器具缺乏相当忧心。为此，市议员蔡淑君号召地方士绅出资募集超过450台电动喷雾杀菌机，免费发送给社区做环境消毒使用。我准备了这样子的一个电动的一个消毒的一个机器，让各位能够自己背在身上，然后社区可以天天打扫、天天消毒，那我们的住户天天觉得生活在一个安静又安全的一个环境。所以呢，淑君阿姨就跟了非常多的一些好朋友呢，那共同的集资，那目前总共定了。这个桶子跟这个桶子总共450台来提供给我们社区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依据登记的先后顺序呢，会先发出30台，然后下个礼拜会发出这个200台，那陆陆续续会到6月底之前将这个250台全部发完。新北市议员蔡淑君表示，4号这天依照登记顺序，先发送30台电动喷雾杀菌机给前来领取的社区，剩余货物抵达后，会陆陆续续在6月底前请各社区派代表到服务处领取。收到电动喷雾杀菌机的社区代表，相当感谢议员无私的大爱。谢谢淑君议员这一次提供了那个消毒的机器给社区做使用，然后让整个社区的环境更安全，然后让大家更安心，然后谢谢淑君议员的无私跟大爱。这一台在白天的时候，其实社区可以用公共区域，那如果住户自己有需要的话，他也跟社区可以来借用。那对我这边也会在下礼拜提供呢，就是新的资讯给我们的一些住户，如果你家里需要做消毒，也可以来淑君阿姨的服务处呢来做这个借用的一个申请，只希望说我们在整个大环境都能够非常的安全。除了发送给社区电动喷雾杀菌机外，议员还贴心的制作了几个小叮咛贴纸，希望在这严峻的疫情当下，社区家户都能共同做好防疫，平安度过这段疫情。记者胡宇轩林口采访报道。